雨天漫步，这是一种浪漫主义情感，更是一种浪漫的革命主义精神。雨中的浪漫就缺一个曲线完美、脸容姣好的美女相伴。既然身边没有这样的美女，也许人生也不苦短，就让我们把这首歌曲听完吧。小雨为谁掉？小溪为谁流？带着满怀的凄情。3月里的小雨，淅沥沥沥沥沥，淅沥沥沥下个不停。山谷里的小溪，哗啦啦啦啦啦，哗啦啦啦流不停。